一名八路军旅长刚被提任少将，便广发名片，惹得毛主席不高兴，本要处分，但经过一番交谈，事情出现翻转。你猜这位旅长说了什么？写负责任的历史，做有深度的普及。大家好，我是七七。抗日战争中啊，一个重要的转折点就是国共合作。1937年11月，毛主席在延安窑洞中办公，因为长时间的工作啊，导致毛主席右臂尘病复发。在医生的强烈要求下，毛主席呢终于放下手中的笔，从窑洞中走出来。在窑洞里许久的毛主席呢，突然来到了外面，对强烈的阳光感到不适，刺得他闭上了眼睛。这时呢，听见院中吵吵嚷嚷，似乎呢有人在跟同志们打招呼。那人呢身穿军装，满面笑容，正在跟同志们打招呼。主席呢看了又看，这人陌生又熟悉，一时间呢说不上名字来。这个人呢是从前线骑马回到延安办事情的一名八路军旅长吴琛，刚刚呢被提任为少将。他做着一个非常好笑的事情，从包中啊掏出名片，见人就发，不管呢是认识不认识。不大一会儿啊，院中所有人的手里都有了好几张他的名片。若是寻常啊，主席会立刻斥责，不过啊此次并没有。这名旅长的行为啊，虽然有虚荣气，但他人倒是善和，对谁呢都是点头笑着脸，当官的还是当兵的，在他眼中呢好似没有分别。毛主席啊感觉他不像是什么恶人，所以呢没有立即阻止他发名片的行为。若说伟人呢就是伟人，说事要有理有据，不慌乱。毛主席呢笑道说，所有人都有了，怎么不给我发一张呢？听见话声，吴琛这才发现站在窑洞前的主席，连忙鞠个军礼，小跑来到毛主席身前，递出一摞名片。毛主席接过名片，脸色瞬间沉了下去。名片上赫然写着革命军少将吴琛。少将这两个字呢特意有彩色凸起。毛主席说道，这少将两个字镶嵌的比你名字还要华丽呢。那我是叫你少将同志呢，还是叫你吴琛同志呢？吴琛头上呢一片冷汗，小心地回复道，主席说笑了说笑了，叫我小吴就行。毛主席呢将他招进窑洞，你为什么要搞虚荣那一套？你的行为和你的人格似乎不相符，从哪里学的国民党那一套？吴琛面露愧疚，小声说道，可不就是跟国民党学的吗？这不是国共合作了吗？我和国民党啊一些将领因为战事有过一些交流，他们看我没有名片，就印了一堆给我。其实啊，我要这玩意儿有什么用呢？咱也不会发名片呀。不过啊，我一想放着呢也没用不是，所以啊看见人就发，管他一张小小的纸能干什么，拿去记个事儿，哪怕卷烟丝呢。毛主席听完笑了，说道，哦，原来是这个原因啊，你本着物尽其用的心思，看来啊是我错了，本以为啊你爱慕虚荣炫耀身份呢。此件事呢其实没有谁对谁错，毛主席啊虽然对吴琛有误会，但没有随意的对其进行处罚，首先了解其人，然后做出判断。而吴琛这边呢，他也没有想那么多，觉得这名片拿给战士们剔牙也是好的，毕竟啊八路军是贫穷困难的。吴琛呢想着物尽其用的心思。那么对于这件事您是怎么看的呢？让我们在评论区一起进行探讨吧。这里是雪原童历史课堂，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可以私信我，每时每刻为您解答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